现在由 Hong Kong Open 将飞盘开出，广州 Superstorm 开始进攻。Baby，Baby。现在 Hong Kong Open 也是带了一个区域防守，但是3A的队员是帮忙在数着传盘的次数，应该是到了一定的传盘次数之后，他们会立马转变为一个人盯人的防守策略。嗯，我们可以看到画面的上方是有广州 Superstorm 的队员是非常空的，15秒应该。